今天给大家带来由异次元重工出品行客系列第四作狼帅铠甲，出自国产特摄剧铠甲勇士列铠中登场的铠甲。咱们先来一个高度对比，铠甲设计的原型来自死神阿努比斯，所以可以发现很多埃及神话的元素。在整体涂装方面，秉承着该系列一贯的高水准，原设中的复杂分色这次也得到了还原，在脚部与手部等地方使用泥印的方式还原出精细的图案，可以说是相当之精美了。在可动方面，与之前的几座基本相同，两边不对称肩甲做出了独立可动，不会对手臂的可动有太大的影响，可以放心的把玩。接下来就是大家比较关心的腰部问题方面，在把玩了一晚上的情况下，还没有出现像之前断腰的情况，估计厂家已经修复了这个问题了。而配件方面，一个带有专用图案的地台支架，一个狼帅法鲁优劣球，别看这么细小，涂装还是蛮好的。可装备在手臂上的基本武器悬沙弩一把，就连上面抄袭的图案也还原了。阿戴，你学到了吗？再来的是远程武器沙王刺枪，但可惜的是，这次沙王刺枪没有变形的结构在，所以直接附送另一把沙王狼爪杖。三叉爪带有独立展开结构，同样的也是涂装满满。最后就是额外五对的造型手了，也可以看到触发召唤的法鲁魔戒。最后简单讲两句吧，在涂装与品控方面上，感觉比前几款都提升了不少。而之前腰部翻车的情况看起来是得到修复了，这次展示的毕竟是评测件，就让我们一起期待大货的表现吧。这次我的简评完了，感谢你的观看，我们下款新品见。